这牛肚可以不给钱吗？啥意思啊？想不给钱？啥年代了，你10万不给钱了？可以吗，哥？那不中。周哥，这桌10万不给钱，找事来来。哎，哥，就这桌。我不是找事的，我只是想不给钱。想不给钱，你干啥的呀？哦，你是老板吧？我不是老板，你别管谁是老板，你10万不给钱，你今天走不了。哎，哥，别激动。这让哥又打好几个，你搁这开玩笑了啊！不，哥，千万别激动啊！就是我是钓鱼的，想用鱼换你们家这个牛肚，很大的鱼。鱼啊？鱼还没钓，还在水里。你是哪儿的？你不知道俺老板是谁吧？你给这一片找人了，你等着我找俺老板去。哎，哥，我是想今天先吃嘛，然后明天帮你钓，很诚信。你别说了，我跟你说，我们叫老板去。好，你等着。这桌找事了。你吃饭不给钱？哦，你是老板吗？哦，对。哦，老板你好啊，刚刚开了一个玩笑，就是我是从外地过来钓鱼的，想用鱼换你们家这个牛肚，但那个鱼要明天才能给你。开玩笑了吧？你给我说明天给我鱼，今天都想吃我的饭呀？啊，就是想今天先吃嘛，然后明天帮你调过来。没有那样的事，哪能？你说今天吃我的饭，明天给我东西交换一下，哪有这样的呀？而且你空口无凭来说呀，我给你换个鱼，我都把饭给你了，谁家会这样呀？这个你放心，最主要是我想跟你交换个美好，相互信任一下嘛。我可以给你看一下我平时钓的鱼，我证明一下啊，这个绝对不忽悠你，很诚信的，给你看。咦，俺的娘呀，这鱼种啊，是你不是你不是？是，拍的有视频。这都是我平时钓的。是他。那你是个钓鱼高手呀？我专门钓大鱼的。你真牛。但是我跟你讲好，像这个大鱼现在还没钓嘛，就不知道钓什么鱼给你，有大有小，但是我能保证钓来的鱼不让你吃亏。中，大小都中。可以吧？换。那就这样说好了。可以。这还有点不靠谱的。人家咋不靠谱？你照片都看了。很靠谱的哥，我看哥。没问题，中。我看哥有点不相信我，要不我们两个加个联系方式？哎呀，不用加联系方式，我相信你，相信，我都看了照片了，肯定相信。连吃带拿了。不是连吃带拿哥，我就是为了让你们更相信我嘛。绝对相信，没问题。那我就先不客气了啊。好，你多吃点啊，要不够了给你加菜。好，行，那我就先吃了啊。好。那鱼倒是真不赖。表弟，今天又成功换了一顿啊，可以开吃了。哎，怎么全倒下去了？表哥，我们快一点吃吧，不然回去又要用很长的时间洗澡，明天又要早起，怕睡不够啊。不用担心，酒店有我带的蓝月亮尽享泡沫沐浴露，一泵出泡，泡沫绵密，冲得快，洗得也快，洗完澡后很清爽。像我们经常外出工作，用这个就对了。要想钓得多，就得打中国。为了跟老板钓到大鱼啊，今天可是下了血本，一大清早就去菜市场买了一大桶螺丝啊，就为了整几条大家伙。现在这个季节啊，大个体的鱼就爱吃这种荤的螺丝。来，我们先打个底窝啊。这里水比较深，有个7、8米深啊。打窝的话，咱们就不用打那么远，打在漂的旁边就可以。我们先把这一桶全部打下去啊，要让这个鱼大哥知道咱们的热情。只要我们的热情到位了，这个鱼大哥肯定会给我们面子的。开饭喽！再来。今天的甘蔗我们就选择这个领路人是个3代啊，6200克大钓重，再大的鱼咱们也抓。线子的话就用18号云飞鱼5000大物线，拉力强劲。挂钩的话我们还是挑这个大螺丝挂，等这个大鱼进窝了就会优先吃这个大螺丝。看这一钩一穿就可以了，一钩挂一个啊。然后我们今天来抛下希望的第一竿，希望这个鱼大哥能给点面子啊，争起来几包大的。走你！哎，下，来了！哇！哎，大哥回来，本地的，给个面子，大哥！哇！这个刺激啊！来嘛！我看你往哪跑！来，回来！哎呀，不小！来，给我看一下出来，我去看你一下呀！哇，太猛了，这个鱼，这个过瘾啊！表弟，准备好抄网了。哎呀，直接把它顶住！回来！
哎呀，还有劲呢！哎，这水深的鱼劲就是大啊！哎，直接硬顶，嘿，上来！哇塞，这一条鱼就累得够呛啊！来嘛！哎，出来吧，小宝贝！哇哇，可以可以，这条起码有20-30斤了。来，这边表弟，来，哎，出来了出来了，给我出来，抄！哎，表弟，你咋抄我直线了？来来来来来，抄！来再抄，表弟，你这个抄鱼要多练一下啊！第一条啊，来，第一条就是一个大胖猪，差不多有个20斤嘛这一条。表弟，拿壶来！哎呀，别跳别跳别跳！哎呀，挺好啊。哎呀，哇塞，这个鱼一看就好吃啊！力气是相当的大，我们接着继续看一下能不能搞到更大的给老板送过去啊！加油！来了，哇，回来，回来，哇，给个面子嘛，顶住，哇，哇。顶住了啊！这个鱼还是给面子，赶紧下来，不能给他机会。不行，还在发力，别跟我硬碰硬啊！我受的是伤。来，我，这还发脾气。还说不得这个鱼，这也太热情了吧！咱们继续顶啊！完了，还有劲啊！我直接跟你硬刚！哇！来，再上来！来嘛！哎呦，还没看到鱼，还不知道多大。哎呦，不小不小不小！起来！还在挣扎，哎，已经呛了一口水了，再呛一口水就差不多了。表弟，看准啊！哎呦，回来！哇，这谁受得了啊？来嘛！嘿，给我起来！表弟。看你的啦！你咋又抄直线了，表弟？来抄！再给你一次机会啊，表弟！再来抄！哇！又来一个小猪仔！哎呀，别跳！哎，乖一点嘛！还在叫！你们看这个皮毛！哇塞！这个皮毛一看就好吃，这个鱼乌黑发亮的，有个20多斤啊，还不错。我们先下户了，哎，乖一点下去吧。来了，哎呀，被我抓到了吧？哇，这个不小，来嘛！嘿，顶起来了，搞快一点啊！来，哎呀，这么大的金吗？哎呀呀呀呀！表弟，快来扶一下！来，嘿，好，这样搞偷袭这个鱼。哇，这么大的浪花！哎呀，还有劲呢！
嘛！哇，还有劲！来嘛！我看你有多猛！给我起来！哇，很沉，很沉笨啊，这一条鱼。我顶！哇，不小不小。表弟，这一条就是我们的目标鱼啊！我靠，好像有点顶不过它。来嘛！哇，嘿，哇，来！啊，太猛了，这一条鱼，太猛了！出来吧！哇，我已经看到它了。哦，哇，大家伙，给我出来！哇，大胖猪一个，这条得好好抄啊，表弟，来，抄，再来，来嘛，抄，哇，哇塞，哇！终于搞到了！哇塞，表弟，这条鱼送过去有没有面子？有面子吧？哇塞，我们现在已经有3条了啊！赶紧给老板去送鱼。走，表弟，放下这里吧。哎，大哥呀，你不是钓鱼那货啊？哎，周哥，钓鱼那货来了！别，鱼在这里，别激动啊，哥。鱼呢？在这里面啊？真有假有？肯定真有啊！有，我跟你说，你装啥鱼了吧？这是？你走的时候，给你看嘛。你快快！我靠！真的！我靠！怎么样？你快！都是活的，你别真的，这好几时间了。这咋对的？在河里钓的，这钓的哪河？我靠！很远的河。你乖，哎，老板。天哪，他真这么大啊！我靠，大，这好几十斤了。这得有17、18斤。你这个不是3多斤的快？我给你看，大哥都快40斤了啊！都快40斤了。40斤，差不多有40斤。你看，这么抓的样子。哇塞，太猛了！这钓了多长时间呀？钓了1天呢。钓了1天。啊。你知道不知道你吃我的那个牛肚才69块8，你给我送要留1个小时留不上来。那个不好钓。牛肚有价，鱼有价，但是你对我的信任是无价的。老板娘可以，老板娘。老板收了啊，收了。没有我送给他的。我看一下。我靠！能不能抓起来？我第一次见这么大的鱼。第一次吗？抓这里。我都30多年第一次见这大来抓这里。抓这里。啊。下来，你抠不起来，抠啊？对。过来。抓。口塞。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可以，厉害。没忽悠你吧？没有，你真牛哥，你带我钓一回吧。我说了，人家不。在哪钓的？啊，在哪钓的？在河里面钓的。你也钓有啊，哥？拍个照。拍个照，厉害了。啊，你太厉害了！你真牛哥，你带我去这鱼得1、2千吧？啊，这个啊，这个跟钱没有关系，跟你的信任有关系，都是送给你的。但是价值真的有那么多。那2条，这条10多斤，这条也快20斤了。这都给我吗？都给你。哥找个装鱼的来吧。找个装鱼的啊，惊不惊喜？太惊喜了！意不意外？意外。那必须要意外嘛。你看我的牙都呲到脑门后了。带我去钓一回，太敢了。哥，真说。下回带你去嘛，哥。下回，那你加你姐个联系方式吧，下回叫了咱带加上一块儿。加你姐的啊？那行，可以吗？加。等你鱼吃完了，你找我。在一块儿啊，在一块儿。你会钓鱼吗？我会给你当帮手。好，你帮我抄鱼啊，下次我带你姐去钓。走。啊。是，等俺这鱼吃完了话，你再钓。俺还有个店，烤肉店，有烤肉店换。哎，你把烤肉店再换一顿。那也是你们吗？家的店。都是你们一排都是你的店，太牛了。这里还缺老板吗？在招老板。在招老板，你看我怎么样？行吧，我
我觉得你可以，你白天你去钓钓鱼，我晚上卖没有成本呀。可以。你不能走这个事儿，那不行，我还是得去钓鱼了。这才最大的筐，姐。拿这个装吗？最大的筐了。那也行吧。好。挤一下。哎，姐。哦，这条也挺大的。行了，身体发上去。好，这条就不一定能装得下了。这么大，我得拍个照。哎，这放不下了哈。刚刚好的。哎呀，不行。那就这样说好了，鱼送到了我就先走了啊。我吃个饭。哎呦，我吃烤鱼，不是吃烤鱼，吃烤肉，吃烤肉。我还有事啊。吃个饭。真不用，听我讲，交换是昨天的，今天就不能吃了。要不这样，下着雨送过来吃点东西再。要不这样，哥，下回钓的更大的，我去你烤肉店换。走。好，行，那我就先走了。真有急事儿？这真有急事，下回再见，有缘再见，拜拜。